按照重光长老的详述，这个明都的入口应该就在这里。小心，这绝非普通雷电。 行中神龙，我们就是要去明都，还请神龙放行。我是六界中渺如沙粒的区区凡人，就想进入明都，你们可知这明都是何地呀、啊？我乃昆虚琼华派弟子，专司修仙问道。我知道明都乃是人元神消散之前所聚集之地，若非情急，我们绝不会来此叨扰。妄想修仙的凡人更是可笑，千秋万代。 随心愿者能有几人？不如顺应天命，等你们生老病死之后让你们的元神进入明都吧。我们等不了了，我们今天一定得去明都。回答本尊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云天河。神龙，我知道你镇守不周山，但是我也有想要守护的亲人。我们今天一定得去明都，取得引之救他。 如果可能，我们还可以救更多的人。哎，那个神龙，你千万别生气啊！天河他不太会说话、啊。不是说了吗？船馆长老叮嘱我们，一定不能激怒他的。数千年了，本尊听到的都是卑鄙凡人公主欺负的话，还是第一次听到如此狂言。好，我给你个机会，但你要经过本尊的考验。好，什么考验？天河。 我们只是凡人，如何能接受神尊的试炼？我感觉他没有杀气，而且我们进入名都，无论如何都要经历他的试炼，那就让我试一试。小心！神龙，我接受你的考验。冰天后你的胆识值得本尊欣赏。你们能够抵挡住本尊一击，本尊就会打开通往名都的路。 则，万岁！就算一个乞丐，人生气如牛犊。 就算通过你的考验了吧？能让我们去明都了吗？本尊不会食言的，但此明都有去无回，如何重返人间，需要你们自己想办法。 谢神龙为我们护体，今日之恩，我云天河定当相报。本尊镇守此地，有九千九百年，即将过。 灵商怎么办？没事的，灵商，我又不是凡人，我体内有磅礴灵气，你不用为我担心。时间紧迫，我们赶紧进入迷洞。 你一直看的那个珠子，是不是感应到什么了？感应我的心情啊！我在人间的时候不觉得，现在才知道，每天都死去那么多人，心里不舒服。此地不宜活人久留，赶紧去找叶隐之。好、嗯。站住！ 我怎么感觉有生人的味道？许是因为我刚到明都做幽冥使不久，元神还未融入所致吧。也是，天天守着一影之，我都感觉忘了生人的味道了。一影之在我们明都虽为稀奇，但是作为任意穿梭六界之物，若是被执念的元神盗取，怕是会作乱人间。那二位赶快去值守一影之吧，我还要去接应其他元神。嗯。 还记得我吗？我是玉南亡灵里的无面女，跟我来。多谢无面姐姐，到时候发现我们是活人就麻烦了。你们既然活着，为何要来明都、啊？你还记得梦璃吗？ 是梦灵遇到了危险，我们必须来明都取得异影枝才能救他。这异影枝生长在无常殿，但是我们幽冥使都会用它引渡元神。适才听闻姑娘便是幽冥使，恳请姑娘赠与异影枝，紫英感激不尽。我的元神多亏云公解救，之后又有云公子、韩姑娘和柳姑娘发愿祈祷才得以解脱，应该是我感恩才对。 来跟那个神龙大干一场！多谢无面姐姐。那个无面姐姐，为什么你元神没有消散，而是留在明都啊？我原本确实要离开的，不想在这里遇见了云恩公的元神，他执念深重，一直在流光镜台不肯离开，我便留下来做幽冥使，一同与他等你。我爹，他为何执念深重、啊？他说他一生只愧对于你，想要亲口跟你道歉。 你能带我去见他吗？你们身上生人之气虽有掩盖，但切勿声高，以免被察觉。多谢提醒。跟我来。月 <noise> 恩宫就在流光青台，你快去吧，我就在外面守护。 爹，孩儿来见你了。臭小子，好久不见了。爹，您还跟李…… 天好的时候，一模一样。你现在看到的是我的元神，自然一模一样。倒是你，长大了不少，没有了以前那副天不怕地不怕的神情，心事好像也多了起来。爹，我没想到您会一直在这里等着我，爹。 你忘了，我最不喜欢男人哭。可可是，孩儿，我再三叮嘱大柱要看住你，果然，你还是跑出了青鸾峰。爹，大柱要为了琼花，被徐昭杀死了，孩儿为了保护王叔记，就只能带着剑下山了。你知道这把剑的名字了，说明你去过琼花。 该不会也做了琼华弟子？是，我去了琼华，可是琼华的人，他们都说爹和娘抢走了望舒剑，叛乱了同门。但是孩儿不信，我做弟子就是为了要证明你和娘的清白。天和，我阻你下山，就是怕你搅入十九年前的困局。果真是天道轮回，造化弄人。 我做的这一切都是错的，你没错，错的是宿命。我和玄霄一起拜入太清门下，我因性格顽劣被同门嘲讽，他则是沾满双亲鲜血被他人排挤，直到我为他打了同门，他为我受了冰火鞭刑。那您竟然信我娘？ 为何那时不将他带走、啊？当时的我，就和你现在一般大，内心充满质疑，却不懂得反抗，就好像现在的你。你的内心，是不是也对玄霄这个人，充满了疑问？但你还是为了情谊而助他破了冰。 请知道，我会舍命保护素玉，便以扶妖仙果丹做条件，命我和玄震杀入幻明界。原来，您是因为我娘杀入幻明界。可是我一直都信一句话，就是人和妖都一样，分善恶。这点你比我强。我一直不能确定默魔妖是善是恶，直到大战那一日。 这里，我木族已经远离尘世，无意伤害人族，你们却掠夺我紫金山，灭我族群，难道就不怕遭报应吗？ 错的是我们，你应该很清楚，是我们在屠害梦梦妖族。天晴啊，他是幻明少主，绝不能留。 我是想活着回去，活着见到静子和我的叶儿。这小妖和我的叶儿一般大，你一定要把他带回去。 去活。去去